咳嗽是目前来说最流行的、最常见的日常疾病之一。无论是常年久咳还是感冒引起的咳嗽，都影响着我们的日常工作和生活。那么就会有人问，治疗咳嗽的最快方法是什么呢？西药中药吃了一堆，也不见好转，反而还把胃伤害了，旧病没除去，新病又找上门，可谓雪上加霜。此方是偶然的机遇学到的，此方已经治愈了很多患者。先不说此方的作用如何，单其材料的常见性就让人觉得吃惊，因为不会有人想到这个简单的食材竟然有如此强大的功效。有一天去拜访了一位退隐的老中医，当时其正当医者，患者为一个老年人和一个小姑娘，关系应该是奶奶和孙女，两个人都是咳嗽，应该是感冒引起的，说吃了很多药没见效果，想请老中医给开个方子。老中医说不用吃食魔药，去市场买2根香蕉切成小块，然后放入1块冰糖，冰糖要用捣蒜的罐子敲碎，和香蕉1块放入碗中，放入半碗水，然后蒸，大约10分钟即可，放温了吃就行了。一定要在睡觉前吃，其他时间不要吃，连汤也一块喝，不要煮太长时间，煮过了就没有效果了。第二天早上，正在和老中医吃饭，奶奶和孙女就来拜访了，高兴地说咳嗽明显好多了，没想到会如此快速的见效。老中医说，方子很多人都知道，为什么有的人吃了不管用，而有的人吃了管用呢？原因就在于细节，很多人对细节把握不好，比如蒸的时间长了，水放多了，吃的时间不对等等，细节决定住一个方子的疗效。很多方子都是这样，有很多很老的中医到现在还是不知道方子的细节，自己都不知道开的方子病人吃了能管用吗？翻翻古书，很多流传的方子都是如此。很多古代的秘法方子对器皿等都有很严格的要求，一旦错一步，方子的效果可能就会瞬间全无。大家以后再去让中医诊病时，一定要问清楚药该怎么吃，怎么煮，放多少水，煮多长时间等等。如果中医只是来了一句随便都可以，那么他的方子大家就要好好考虑了。此方子对任何咳嗽都有很好的疗效，而且对胃气上逆、不能卧床等情况都有很好的治疗效果。有这方面困扰的朋友可以试一下这个方子。